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山水的这个手机直播音效卡啊，手机直播音效卡。那这一台直播音效卡呢，它有几个这个不同的这个选项啊，我们可以看出来最特殊的是它有高中低哈这三个选项。另外呢，干湿比呢是在这边可以调出干湿比。那这是回音大小啊，回音大小啊。那我们把它切换成 KTV 啊，那我们把干湿比，比如说我们这个干湿比，我们干声不要全开的话就是原音啊，就是干声没有失声哈。那干声就是所谓的 dry 的，就是所谓的没有回音。那往上推回音就加强啊，那这边再推呢，回音又更强。那等到两个都推到最大的时候呢，回音会最大最强啊。我们现在使用的麦克风是 UB993。啊，UB993啊，那这样回音是比较大。那我们先把它调大概7、8成哈。我们拿到这个音效卡之后，如果我还不知道怎么调的，朋友呢，可以先把所有的旋钮呢，都调到大概7、8成，啊，加7、8成，啊，那不足或过多的地方，我们再做修正啊，不需要一次拿到的时候全部把它调到最大啊。那我们刚刚讲这就还有高音跟低音这边也可以做调整，像低音加重啊，你看低音加重是这个声音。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沉静的海，这是低音加重。那高音加重是这样的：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沉静的海，那中音加重，低音跟高音都比较低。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沉静的海，大家可以感觉到，不同的这个中高低呢，会让我们的音色做了变化。那你可以用专业模式，还有流行模式，还有原声当然就没有所谓的任何的回音了啊。那我们看你的情况啊，你可以选择你要的喜欢的这个回音大小。那右上角这是监听，你耳机听到的声音。那这边中间这个旋钮是录音音量，录音量就是代表录下来声音。那如果在网络，我们在这个手机直播代表的是什么？是你在我们的网站上FB 啦，或者说是 7UP 啊、Bingo 这些网站上网友听到的声音，然后呢，这边是麦克风的音量啊，那这边是伴奏啊，比如像我们这是伴奏手机啊，从这边是进来伴奏，那直播是直播线啊，那这伴奏可以由这边来调伴奏大小声。那我们再看一下后面面板面板的话，这边呢，它有一个5伏就充电头，也是可以接独立音效卡当 OTG 使用哦。那它可以独立的，当然，那你当独立音效卡的时候，你势必怎么样？势必要这个停用旧的音效卡，那是让你接 Windows 或麦金塔电脑都可以使用哦。那你可以接 OTG 使用哦，可以让 iPhone 手机边直播边充电啊，要买个转接头就可以了。那直播1跟直播2呢，就让你直播使用的。那这边这个再下来这是伴奏，现在是伴奏。那再来有这个白色，这个是耳机，那它可以接2支电容麦，像我们就接2支电容麦啊。那另外它有一些特效什么的，我们可以听看看，比如它的变声。这是男变女，这是女变男。这是萝莉音哈。这是怪兽音Mask 的声音。那把它切换出来，然后另外它有消元音，不过消元音只有7成到8成有效不是完全可以消的成功，而且消的音量也不是完全消掉它不是100%有效大家要注意一下。那另外呢，它还可以这个有一些特效那特效我们按给大家听看看。谢谢直播间的宝贝们，请关注一下。你知道我对你不仅仅是心，我醉了啦的爱。么么哒。
另外它可以把麦克风静音，那也可以这个我们有电音，电音的话它会有这个电音的这个调性会跟你讲，那你就像现在是升 A 大调，不同的调性你可以，这个不是升降 key 这是调性，我们做 auto tune 做电音的时候使用的长按的话它会关闭现在可以 demo， 那它也可以蓝牙配对，这个蓝牙配对这个伴奏不一定要用实体一条线。那一个喊麦模式，它可以闪避它也有内放功能，内放就是所谓的这个接电脑的时候，它可以混音混电脑本身的伴奏 stereo mixing 那这是接电脑的时候才用到这个按键，一般是在接手机的时候用不着。那我们现在为大家示范的就是 UP993 麦克风，麦克勒 UP993。那我们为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示范。那伴奏可以开小声，也可以开大声，这边可以调伴奏可以关小声、关大声。我们用适当的音量比较适合遥远海边慢慢消失的你，本来模糊的脸，竟然渐渐清晰。想要说些什么，却不知从何说起，只有把它放在心底。茫然走在海边，看那潮来潮去，徒劳无功，想把每朵浪花记起。想要说声爱你，却被吹散在风里。猛然回头，你在哪里？如果大海能够放回曾经的海，就让我用一生等待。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就让它随风飘远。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就像带走每条河流。所有走过的伤，所有流过的泪，我的爱请全部带走。好，这是 UP993 的声音哈。好，那我们现在用 UP993A， 它的声音会稍微再细腻一点细腻一点，再轻这个元音重现一点。茫然走在海边，看那潮来潮去，徒劳无功，想把每朵浪花记起。想要说声爱你，却被吹散在风里。猛然回头，你在哪里？如果大海能够放回曾经的海，就让我用一生等待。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就让它随风飘远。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就像带走每条河流。所有走过的伤，所有流过的泪，我的爱请全部带走。好，这是 UP993A 的声音UP993是 A 的声音。那这个是 UP993的声音这是 UP993的声音，还是有一些差距了那以上就是我们简单这个介绍详细的使用办法还有购买方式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